为何百合被称为润肺高手？嗨，我是百合。厨房里，我是清甜可口的食材；药柜里，我是润肺安神的良药。我性微寒，却不峻烈；味甘平而不滋腻。你知不知道，从你闻到我的香气那一刻起，你的身体和心情就已经在和我对话了。先问你个问题吧，你有没有过那种时候，嗓子干得像要冒火，咳又咳不出，心里莫名烦躁，躺在床上，脑子却像跑马灯一样停不下来？如果你点头了，那我们就是老熟人了。因为安抚这种躁和烦，正是我最拿手的事。为什么我能做到？因为我是润肺高手啊。但你想过没有，肺为什么需要润？你的肺就像身体里两片娇嫩的叶子，最喜欢湿润清爽的环境，但干燥的空气、熬夜、说太多话，都像一个个小太阳在烤着它。叶子干了会怎样？会痒，会咳，会发出抗议。而我带来的滋润，就像一场恰到好处的甘霖，慢慢渗透，让这片叶子重新舒展开来，呼吸自然就顺畅了。这就是中医说的养阴润肺，解决了咳嗽。再来聊聊你停不下来的思绪和烦躁的心情吧。你有没有觉得，有时候心烦意乱，根本由不得自己控制？其实，这可能不全是你的错，而是身体里一股看不见的虚火在作祟。这股火不猛烈，却专门灼烧你的心神，让你失眠、多梦、心神不宁。而我性子微寒，就像一杯凉白开，能悄悄地浇灭这团虚火。所以古人说，我能清心安神，不是让我给你催眠，而是帮你把躁动不安的神安抚回它该在的位置，让你找回内心的宁静。不过既然你把我当药，那用法就有讲究了。如果你是因为干咳来找我，那直接用水煎煮生百合，清润的效果最强。但如果你咳了很久，身体比较虚，古人就想出了更好的法子，用蜂蜜来炮制我。蜂蜜的甘甜能增强我滋润的力量，还能保护你的脾胃。所以蜜百合就是我的另一种版本，擅长对付那种拖了好久的虚弱的咳嗽。瞧，同样是百合，生用和秘制就像换了套装备，主攻的方向就完全不同了。下次你看到药房里的百合，会不会多问一句，这是生的还是蜜的？说到对付咳嗽，我很少单打独斗。你猜猜我的黄金搭档是谁？是款冬花。当我们俩联手，一个润肺，一个止咳，效果倍增。这个经典的组合就是寄生方里的百花膏，专门对付那种又干又痒的咳嗽。如果是更复杂的问题，比如咳嗽、带血丝，我还会请出生地、川贝母等一群朋友，组成一个精英团队，百合固金汤，来共同守护你肺的安康。工作压力大，感觉心烦气躁的时候，顺手泡一杯百合花茶吧。几片百合，用水煮10分钟，等你闻到那股清雅的香气，心就已经静下来一半了。喝的时候再加点蜂蜜，甘甜润肺。如果你觉得最近特别累，元气不足，还感觉有些烦热，如果经辩证为气阴两虚的情况，可以试试升级版的百合养生茶，加上1克西洋参、3克枸杞、1克竹叶，清热润肺的同时，更能补气提神。看，养生也可以这么简单美味，不是吗？当然，我也要郑重地提醒你，如果你是因为受了风寒，咳出的是清晰的稀白痰，或者本身就容易腹泻，那请你暂时离我远一点，因为我的寒凉之性可能会让这些情况加重。记住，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。所以，现在你再看到我，还会只觉得我是一朵简单的花吗？我愿成为你生活里一个温和的伴侣，在你干燥时滋润你，在你烦躁时安抚你，用千年不变的清甜守护你的呼吸与睡眠。现在，你了解我了吗？如果还有疑问，快在评论区告诉我吧。